好，那我们要来上我们第6周的多媒体制作与应用。好，那这一周呢，教材老师已经上传到数位学员，那请同学上去下载。好，那上礼拜的作业计时器的部分还有很多同学没有交，那如果要补缴的同学，好，至讨论区补缴。好，那如果没有缴的话，我就当作缺交了。好，那这一个礼拜的课呢，我们主要会来上多媒体档案的插入，那主要针对的是音讯，就是音乐，还有所谓的视讯档案，就是影片的插入，这2个重点来讲。好，那简易动画我们也会有个简单的操作，这边会让大家稍微体验一下动画的感觉。好，那我们上课的方式一样，我们会有一个重点描述完，那后来我们来做一个例题。好，那我们今天的作业呢，基本上就是例题的操作。好，那今天的课主要是要来谈所谓的插入多媒体档案，好，还有简易动画的部分。那多媒体档案呢，老师会针对音讯跟视讯，也就是音乐还有影片的跟简报是要怎么样来置入这个部分来做详细的说明。好，那最后面我们会有一个简单的动画的一个概念，要给大家。好，这部分有个例题的制作。好，那我们等等就让大家一起来做这个例题。好，那我们就进入我们正式今天要上的插入多媒体档案。好，那大家可能要先来认识一下 PPT， 它其实相容了蛮多的音讯档跟视讯档的类型。可是有些人可能现在真的太多类了，有些副档其实是没有办法嵌入或者是拉进来相容，所以这边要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一般常用的音讯档大概就是后面这3个。那我们早期其实还蛮常用点 MID 的，可是现在好像比较少点。那你们一般大部分都是 MP3 或点 WAV 或者是 WMA， 这些其实都是在 PPT 里面可以相容的音讯，那后面参考就可以了。好，那假设你今天要插入音讯的话，你要怎么做？好，这边操作也是给大家看。好，它有2个类型，第一个是从档案，第二个是从多媒体。那假设你今天其实常摸的话，你会发现其实 Office 它提供了蛮多的现成的素材给你。那我觉得这个如果你在教学上怕有一些版权问题，其实是可以多善加利用的。好，一样插入，所以我们从插入的分页这里点一下，插入这里最右边游标移到最右边，一个是视讯，一个是音讯。那我们来介绍一下音讯。好，音讯一样，你点下面的3角形之后，你会发现有一个选项写从档案。好，这个就大家比较可以理解，就是你可能电脑里面要有档案。好，第二个就是多媒体一栏。好，那我们来示范一下从档案来插入。那我的范例里面有一个音乐，假设你今天电脑里面刚好没有音乐的话，你可以用我的范例音乐。好，点选取之后呢，按插入。好，它就会在你这一页的编辑区这里跳出一个有控制感的喇叭图案。好，那这个喇叭当然可大可小，或者是可以隐藏，这个就先不管。好，那你确定这样跳出来之后，你可以在编辑的画面都还不用到播放哦，编辑的画面这里按一下，去试听一下，是不是你要的？好，那如果确定是你要的话，好，我们上次有讲过，当你在物件上选取之后，它的特殊分页就会跑出来。好，音讯工具它有2个，一个是格式，一个是播放。那我们其实蛮少用到格式的，格式就是你要让这个音讯的图案啊，帮我放大一点。好，我希望它有框啊，或者是什么特殊效果。可是大部分都把它隐藏起来了，所以这边就是可以给你们看一下，其实是有的。那当然衣服背景这些就是一般格式会用到的附件的功能。好，那我们比较常用的是它右边有个播放，这里当然有直接播放。好，书签等一下会讲。这边有个很好的功能叫剪辑音讯。好，你今天如果可能没有学到一些影片或者是音乐的剪辑的软体，你拿不到的话，其实 PPT 里面是有内建。好，你点了它之后呢，按剪辑音讯，它就会有一个简单的，有点像是你手机的 app， 可以剪辑。好，它可以设70
你要从哪一个地方开始播，然后哪里结束。那会这样剪辑也是因为这样档案比较小，然后有一些需求你希望它从中间开始播。假设我今天设1分56秒这边开始，那我设定一下。好，我可能就是从这里开始要我的音乐。好，那我可能不需要那么长，我可能听到这边再把它拉过来，它会有一个像磁铁的功能贴到你刚刚听到的范围这里。好，一样再点一下。好，这边就是我要的部分。好，确定剪辑完之后呢，按确定。这里图示不会有任何的改变，可是你发现你在听的时候，它就跑得很快。好，它其实就变很短，就是你在这里已经做好基本的剪辑，好，才放在你这一页里面。那有些人会想要你的音讯或是音乐档案可以做背景音乐，要怎么做呢？如果你要让它从头播到尾，就从这一页开始到后面是跨头影片的，好，那这边请你循环播放，直到停止。这里请你一定要打勾。那播放完之后，自动倒带通常就会打勾了，通常是打勾。好，那这里有个开始，那音乐是你要按一下才开始，还是自动开始？都不管，那请你直接点跨头影片播放。那当你选了跨头影片播放之后，除非你有另外设进阶的功能，不然的话，它就是从这一页开始显示的时候，音乐就开始跑了。好，比方说我现在点播放，好，那音乐就开始跑。我移动到下一页，音乐不会动，它只有到一个时候会断掉，就是你现在把你的投影片往前移到刚刚那一页，好，移到刚刚那一页它就会停掉，就是它又侦测到说你现在又要开始播。好，这边注意一下，好，这是从档案插入音讯。那多媒体一览音讯其实不多，你们想就知道，超级少。好，插入音讯这里有个多媒体一览的音讯，好，这里它就会跳2个，就是拍手跟电话铃声。好，比方说我插入了一个电话铃声，试听一下，好，就是电话铃声。那当然你如果有其他的，当然就很好。那我有试着搜寻过，就是也不多，那你可以试着去搜搜看。好，这是音讯的部分。好，那现在时间先还给你们。好，那我们再回到前面。好，刚刚介绍的是音讯的部分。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视讯。视讯的话，其实它类型更多了。那我们一般常用的是 AVI、MPEG 或 MPG， 或者是 WMV。那 PPT 它可以转出来的就是 WMV 档。那有时候我们会直接用它转出来的档案来嵌入，比较不会有问题。那第一个你在做进阶的动画收进去，我们下周就会上到，就是 Flash 的视讯直接抓出来的那些简单的动画元件的档案播放档也可以，就是点 SWF。好，这是视讯的档案格式。所以你接下来期中考要做的作业，你可以参考一下。假设你东西播不出来，是不是不符合它的格式？好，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有2个范例。第一个范例你可以看到它的样子。好，这个就是我们上次给大家看的范例，那你会发现它其实是不会全萤幕放大的，好，不会全萤幕放大，它就是在我的简报的框框里面在跑。好，这是一个，我们将它嵌入，直接从档案抓进来的视讯。好，那第2个，来自于网络的视讯。好，你可以看我怎么点。好，它一点标题的时候，它会放大到 YouTube。第2个是你不要点标题，直接在中间的按钮点一下，它一样会在范围内做那个播放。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怎么做的。好，把它关掉。好，2个样子有点不一样，那我把它移出来，你会发现一个有框，一个没框。好，那有框是从哪里来的？好，刚刚有讲过物件点2下。视讯工具这里有个格式，好，那你要花俏一点，甚至你可以自己去画那个相框，画完之后呢，再来套用都可以。好，它有视讯边框，然后也可以直接在这里做套用。你可以看到下面的图案会跟着变，好，就是一些花俏的做法。好，
那它两个是怎么插入呢？第一个视讯就是很单纯，它就是插入视讯。好，视讯有3个，第一个就是从档案。那从档案的话，看一下这边有没有现成的。好，这边有一些范例。好，假设野生生物插入。好，你会发现它插入的时候，画面就会像这样子很干净的一个长方形，只是下面会有一个控制感，一样你可以试播看看。好，它就是动物的。好，这是一般的从档案插入。那有人说，那我想要直接跳出来就全荧幕，当然也可以，你可以在视讯这边按右键，超连接到你的影片。找一个影片。好，你一样可以用超连接的方式直接在上面连接出去。那你会发现这样的连接方式，它就会直接跳一个新视窗，跳一个新视窗来播放。所以这种方式是也可以，就是你都还没有办法做其他比较多变化的，这样也可以。那一般我会习惯就是嵌入，那差别在哪里？差别是我今天用超连接的方式，那个档案一定要跟着我简报走。那今天我如果影片突然间不小心没有带到我随身碟里面，那我只带了简报档，这样子连出去就会发现，找不到档案。好，这是一个。那相对于这样的状况，它这个插入档案的影片就变成内涵的。好，那怎么证明？我们到档案后台这里看一下资讯。他说，这里有2个档案需要网络连线，这里就可以看得出来。好，或者是直接在影片这边，视讯格式 ，sorry 错了，在动画这里，它动画窗的这里，它藏的有点，大家应该不太会记得。它在动画窗的这里可以看到，档案包含在简报中。也就是说，这个档案假设你今天没有带，你直接带着简报中，其实它影片还是连接还是在的，这是比较保险的做法。可是有个缺点是什么？没错，档案很大，所以它就很贴心的设计一个进阶功能，就是在后台这里可以做影片压缩。好，在后台档案的这边有个压缩媒体，好，你可以选择你要压到什么程度。好，最下面当然品质越低。那如果你要一般简报都还不错，可以这样播着看的话，你就压简报品质。那我点下去就会压缩。好，我点下再 back 好了。好，点了之后它会把所有都压缩。那一般我们会全部都做好之后再来做这个动作。好，那我把它取消。好，这边有一个压缩功能，要记得哦，因为你后来会用到蛮多影片的。好，这是视讯。好，那网络的话，我们一般常看到的就是 YouTube。那我这边已经载好 YouTube。那你想要把这样的 YouTube 的画面放到你的投影片里面，要怎么做？好，一样插入视讯，来自网站的视讯。好，可是它只跳了一个这样的视窗出来，它希望你复制网站上的内嵌程式码。好，内嵌程式码在哪里呢？我们到你选好的 YouTube 的画面的这里，往下有一个分享的按钮，分享。好，那我们常常会用到的就是分享到 Facebook， 可是我们不要这个，在分享分页的右边有个嵌入。好，点嵌入。好，如果你在写部落格，你也会知道，其实功能是一样的，它会给你一个程式码。好，直接复制。好。复制这个程式码回到简报刚刚的视窗这里，按右键贴上，好，它就会内嵌在这个画面里，你就看到在这里。好，那差别就是它这样的内嵌必须要用全萤幕才看得到。好，跟刚刚那个可以预览是不一样的。
所以其实各自有各自的优缺点，没有一定要用哪一种方式来呈现。好，这是档案的部分。好，那跟音讯一样，档案也有一个功能叫做剪辑。好，所以你可以直接这边做影片剪辑，我觉得这功能真的超方便。好，一样到播放的分页，特殊分页的播放，有一个剪辑视讯。好，它一样会只有起始键跟结尾的键。好，我希望看到海狮这里，希望只看到海狮。可是我又不想把影片怎么剪好又转档再把它拉进来，很浪费时间。我在这边做简单的编辑，确定。好，我的影片就会从海狮这边开始，而且短短的。好，所以你会看到很多人设计好的演讲稿，它其实是可以随心所欲的，不用在那边拉啊，每次在那边拉找不到你要播放的位置，直接这边做剪辑就可以了。好 ，OK， 好，那这边一样给你们操作一下。好，剪辑的功能要熟悉，因为后面我们教影片的时候会很重复。好，这边大家就会遇到比较多的问题，那你可能要真的要稍微留意一下三种不一样的视讯，它到底有哪些特性，才不会你真的有时候档案没带到，还是就造成一些困扰。可以吗？后面可以哈。除了刚刚那个真的没有办法按以外，那个我回去再想一下为什么。好，这边再复习一下。第一个是从档案插入超连结，看到我黄色反黄色底线的这个请你一定要带你的档案来，因为这就是超连结到外部，它并没有内嵌在你的档案简报里。好，这个就要带着。那它在2010之后呢，它的嵌入功能已经不需要带档案了，可是你要确保你的预设是在动画窗格的效果选项里面，视讯设定。好，这边有一个包含在简报中，你要确保它的资讯是包含在简报中，才不用带档案，好，那这个是从档案插入视讯。那它有一个特性，就是它可以直接在简报上预览。网络的是不行的，网络的请你在右下角这里播放本页，然后要等一下，我才可以点一下预览。那当然你也可以点标题，跑到 YouTube 的网站上去，变全语。OK， 好，这边再简单讲一下。好，这边就可能要更熟悉一点。好，刚刚有几个同学，你的电脑应该是比较新的同学，会发生说，没有办法在来自网站是不是没有无法点选？好，刚刚我在网上找到解套的方法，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它其实就是你要去多安装一个64位元的 Flash Player。好，这里，其实你是 Win7，可是你可能是64位元。好，它必须要同时具备这3个条件，你才可以去点选这个按钮。好，那它这边其实有给解套的方法，就是你要去特别安装这个 Flash 的 Player， 还有办法。好，所以就这样就可以了。所以这个连接的网址，我会再把它丢在那个教材里面的内文。对了，你们需要的话再去把它当下来。好，那我们要讲更进阶的哦，刚音讯跟视讯。好，那假设我们后来要做动画，我希望可以有这样的效果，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它很简单的概念，就是一个人从右边走到左边，那你发现那个人在走路，那个人走路的时候下面有点白白，那就没办法，因为我是用免费的动画软体。好，他从画面的右边走到左边，那我把它缩小给大家看一下，它是怎么来的。好，当然我们上次有说过概念，就是这样的舞台，我希望让这个黑色走路的人从右边走到左边，我一定要演员，然后也要舞台的范围。那他在舞台外当然就不会出现。好，那我刚刚预设是我点一下之后，它会走过来。那走过来的这个功能，其实就是在我们的动画。好，我们说要让它动就要动画。先前我们都讲说是进入啊、强调啊跟结束，那可是下面有个功能我们没讲到，就是影片路径。当你在做进阶动画的时候，这个真的非常非常的多。那我这边简单示范一下是线条。好，你点了它之后点了线条，你就会发现它会有一条线跟着它，那它的预设应该是长什么样子？它应该会长这样子。
好，那我们这边播看看，他们有在里面看到，然后过来点，好，我们播看，它往下，看到吗？就像坐便车一样下去，沉下去。好，可是我们希望它不要往下走，我们希望它往右走，一样，你要把它这个尾巴游标移到。2013版的同学，你没有美工图案，因为微软它觉得使用率太低了，所以它在2013把它拿掉。不过你一样可以从插入图片这边有一个线上图片，那就是其实就是你刚刚的搜寻引擎，直接点走路的人，
如果这样再不行的话，你可能要换其他的关键字，它就是把美工图案跟图片全部都纳进线上图库里面，所以不见得找得到我那个图，不见得找到我那个图。就是他要用线上来搜寻，没有美工图案。好，我问一下，这个有做成功的举下手，除了就是有一些软体上的问题，好，大部分都可以，还不行的，还没有完成的举手。好，是有需要帮忙还是还没有做完的？好，你想一下，这个一定要会，因为这在后面很重要，它会一直不断的履历在你做 PPT 动画的时候。一定要会的功能。好，接下来我们要再更进阶一点点，也是比较少人用，不过在有些复杂的动画里面会有的功能。好，那我们来说明一下作业的部分，要来看怎么样制作这个走路的人。好，那我们刚刚已经有做过走路的人的制作示范。好，那请你自己在课后看完影片之后呢，好，你自己做一个类似效果的走路的人。那你的人当然可以一样用美工图案里面的动画的人。那背景图老师就不限制了，你可以自己选一张自己想要的图片，好，练习一下怎么样来更改背景。好，那最后的作业，好，我要影片档，好，这边要注意一下，我不是要 PowerPoint 的档案哦，老师要影片档。好，那这我们第一周的时候就已经有教过大家怎么来存成影片。好，那完成的同学，请你于10月23号中午12点前，把它上传到我们的作业区。好，这是我们这礼拜的作业。好，那我们在下礼拜呢，我们有个预告，我们要来讲，一样是多媒体里面的书签，好，还有我们要怎么样在简报录制旁白，还有录制投影片放映，好，这两个功能。那我们会实际让大家来做录制的操作。好，那这是下礼拜的课程。好，等一下呢，我们就要来线上 meeting。好，有问题的同学可以来提出。好，可以来提出。好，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